你在拍我？好，今天我要介绍这一台 Gawai K8 给大家看。这一台是非常值得入手的一家琴，为什么？因为它价钱是 Gawai Series 里面最便宜 entry level 的一个钢琴，然后过后声音也不会输其他的 Series。我们来一起听。Gawai K8 生产于日本 Gawai Hamamatsu。长 149cm, 宽 62cm, 高 125cm, 重量为220公斤，型号为 125cm 的型号，三个 battle, 日本原产中低档钢琴，用料精良，造型典雅，直腿设计，线条流畅，全实木制造，键盘为白色，键与键之间缝隙平衡，键面平整，手感非常好。琴键采用特制材料，并进行过抗菌处理，特制羊毛悬垂，改善音调特性，内在部件完好，演奏声音细腻，穿透力好。这一款 Gawai K8 原装进口钢琴，音色优美，适合初学者及购琴预算者较低者。虽然 K8 是一台比较老的琴，但是Gawai铸铁技术以及悬垂可以维持100年的寿命，还是可以让孩子练习的钢琴。如果 budget 可以再上的话，可以建议考虑选择 K35、K48、K50。